拍照片，快点！快别，看见吗？偷！下来！世界上真的有如此巨大的鸟吗？在北爱尔兰的巨人第一道，有游客用手机拍下了这离奇的一幕。山中突然打开了一道石门，而后迅速合上，引得游客惊呼不已。此事也是迅速在当地引起了轰动，游客、媒体、地质学家甚至巨人专家纷纷赶来研究，但是谁也没有在视频拍摄的地方发现任何异常。一棵小草在没有风的情况下不停地摆动着，而当有人向它摆了摆手，小草却又神奇地安静了下来。来看这只不可思议的鸭子，只见它站在牛群中间，几只牛试图对它发起攻击，鸭子却始终被一股神秘力量保护着。这个人在河里捡到一个超大的金色贝类，而贝壳里的居然是一个超大的金色珍珠。见过这些嘎嘣脆的小可爱吗？据说是某位国外玩家的藏品，他们管它叫精灵干尸。一起来看看这些嘎嘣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精灵真的是真实存在的生物吗？一个俄罗斯小伙在湖边看到了震撼的一幕，一个未知物体破开冰面向远处移动，这看起来就像是某种动物的爪子。有网友评论说这是水怪要出来透气，对此你怎么看？水里是什么？我们都知道水火不相容。视频中可以看到一个小火苗随着水流迅速的移动，最后还变成了两个，并神奇地消失在流水的路面下。是什么让这只公鸡如此入迷？这个场景就像是阅读某些书上的咒语后产生的现象。猜猜老哥钓到了什么？只是一个简单的抓鱼动作，却令他险些丧命。